嘿，欢迎大家又来收听我们的深入探讨哦。今天我们要来谈一个蛮有趣但也蛮深刻的问题啦，就是这个人工智慧 AI 啊，发展的这么快，会不会好像是上帝帮我们人类文明按了一个快进键呢？这个问题确实很值得我们好好想一想。我们今天主要的讨论会根据一篇文章，它的标题是“AI 是上帝赐予人类文明跃迁的快进键”，从基督教视角的审思，还有一些相关的问答资料。对，我们会试着从这一些资料里面，找出一些核心的看法，看看我们基督教的信仰还有历史观，能不能帮我们理解现在这个 AI 时代。好啊，那我们就直接来谈谈核心的内容。那个文章里面有一个说法，我觉得特别吸睛，就是说 AI 进步的速度像是那个大型语言模型，就是可以理解生成文字的那种 AI 啊。听说能力每7个月就翻1倍，这速度快到有点超乎想象。所以作者就在想，这会不会是上帝在加速整个历史的进程？像以前那个文艺复兴啊，或是工业革命那样。对，这个想法背后其实是有一些神学根据的，主要是相信说，上帝对整个历史啊是有他的计划跟主权的。这在以弗所书里面也有提到。而且从创世纪一开始，上帝就给了人类一个使命，就是要治理这地。治理这地。对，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AI 的出现就不单单只是人类科技上的成就而已，它更有可能是上帝整个大计划里面的一部分，也算是再次肯定了人类被赋予的那种创造力跟尊严，就像诗篇第8篇里面赞叹的那样。哦，文章里还有一个比喻，我觉得也蛮有意思的，说 AI 像是那个巴别塔故事的逆转呢。哦，怎么说？就是以前巴别塔是因为语言不通造成分裂嘛，但现在 AI 反而有潜力可以帮助我们跨越语言啊、文化的那些隔阂。对，这点让那个上帝快进键的说法感觉又更有趣了一点。没错没错，这种能够连接沟通、促进理解的潜力，确实让 AI 不只是一个单纯的技术，多了一层比较特别的意义。但这个也马上就带出下一个很关键的问题了。那我们面对这么强大的工具，我们的责任是什么？对，这就接到那个管家职分的概念了。嗯，如果说这真的是上帝计划的一部分，那我们要怎么样扮演好这个管家的角色？资料里面有提到一些好的例子啦，像是 AI 用在医疗方面，比如说提高癌症筛检的准确率啊，或是加速新药的研发，还有发展那个智慧养老系统什么的。这些听起来就很像是在我们这个数位时代去实践那个爱人如己的一个具体方式。是的，这就是管家职分比较积极的那一面。但我们同时也必须很小心潜在的试探，试探哪方面的？就是所谓的技术偶像崇拜。哦，偶像崇拜。对，像梵蒂冈他们就有文件提醒说，如果我们用人手造出来的东西去取代了上帝的位置，那其实就是偶像崇拜了。AI 说到底，它就是个工具，它不能取代造物主。这就需要我们学习那个但以理的智慧，就是说，我们拥抱新技术，但同时也要守住信仰的核心价值，要确保是我们人在驾驭技术，而不是反过来被技术给控制了。这听起来也跟那个公平性的问题有关吧？如果说技术的好处都只有少数人能享受到，那好像就不太符合管家的精神哦。你说的完全没错，天主教的社会训导里面有一个原则叫做优先关顾穷人，这个原则在这边就特别适用。AI 的发展应该是要努力去缩小，而不是扩大那个贫富差距，还有数位落差。像是有些工具，比如那个 Bible Chat， 它可以让比较偏远地区的人也更容易接触到一些灵性的资源，这就是一个不错的例子。就像教宗方济各他也一直强调的，如果技术的进步，它的代价是加剧了不平等，那就算不上是真正的进步。是，这些伦理啊、应用的讨论真的很重要。不过 AI 的发展好像也碰触到更深层次的问题了。
像是关于人本身啊，资料里面有引用创世纪，说只有人类是上帝吹入了生命气息、有灵的活人。那这在 AI 时代代表什么意义啊？这个很重要，它划定了一条关键的界限，就是工具跟拥有上帝形象的创造物这两者之间的区别。AI 不管再怎么厉害，它都不是有灵的活人。对，可是呢，AI 的进步确实也挑战，并且促使我们更深入的去思考我们的信仰，还有我们所盼望的那个永恒。我们需要把 AI 的发展放在那个新天新地，还有万物复兴的那个终末盼望的框架下来理解。AI 的诞生可以说是上帝对我们人类创造力的一个礼赞，但同时也是对我们管家职分的一个考验。愿我们都能怀着那个新天新地的盼望，让 AI 成为一个连接当下跟永恒的桥梁。你想想看，当机器人在工厂里面劳作，当演算法在探索宇宙的奥秘，当数据可以跨越语言的鸿沟，我们可以很大胆地宣告，这一切其实都是上帝在预备那个万物复兴的美好前奏。所以，在这个技术飞跃的时代，我们不是孤单的先锋，而是与上帝同工的管家，为的是要能够在数位时代见证神在教会并基督耶稣里得着荣耀，直到世世代代永永远远。说得真好。好的，我们今天从基督教的角度一起探讨了 AI 这个话题，从它可能是上帝加速文明的工具，谈到我们身为管家的伦理责任，然后也谈到在科技浪潮里面怎么持守信仰，仰望永恒。是，那最后我想留一个问题给大家一起来思考一下：当 AI 越来越多的参与到我们的生活、工作，甚至是我们的信仰实践里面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具体的活出那个与上帝同工的管家的身份，来确保这个技术是真正服务于爱跟公义，而不是只有追求效率跟进步而已？这个问题很值得我们每一个人深思。好，那今天就谢谢您的收听，我们下次再见喽。